长大后就是我的好卡好棒，因为在杯子上有我装在身后，这个心意装了没有装的我记得潇洒有两条好的时代我的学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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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这样子，学姐，快点！我无法也高兴，全都是你看我看你黑色书包，黑色水杯，黑色本子，是这不好看啊！前辈啊，我可是大人了，这可是成熟的象征，老虎头。那这位大人怎么这么瘦啊？小屁孩才选粉色。